老师要讲解19题，哎，如右图，方格，哎，右图还没出来，右图是这样，这有4个，然后这样。这样子总共呢12个点，啊，12个点，好。那他说这个格子啊都是小正方形，啊，都是正方形圈等的。那这12个点呢，可做出多少条直线？然后我决定几个三角形。好，那我们知道要连一条直线，几点可以连一条直线？2点，随便2点可以连一条直线嘛。那现在它有几个点？12个点，好，所以12个点如果没有特别的情况，应该12点每2个点就可以连一条嘛。对。所以应该如果没有特别是C12取2。可是啊，它好像有点特别，怎么特别法呢？就是这4个点同一条直线哎，那意思就是说我比如说这叫 A、B、C 出好了 ，A、B 这2点所决定的线跟 B、C 所决定的线是不是相同？跟 AC 所决定的线是不是也一样？这几个点随便找2点出来，所决定的线都同一条线啊，是不是？所以这4点所形成的，本来任2点就可以决定一条直线，可是它其实现在只有一条直线而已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把这4点所决定出来这个直线通通减掉。那减掉它就变没有了，但是它其实有一条直线要加1，可以吗？这样模拟。这里如果这4条线可以决定，这4个点如果可以决定每2点可以决定6条直线的话，但是这6条直线其实都同一条，所以你把原本的这些，你应该扣掉6之后，然后把它加1，这样可以吗？因为它不是6条线，只有1条而已。所以实际上它只有6，可是实际上只有1，在那边算了6，那就把6减掉再加1，那它6就变成1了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地方这条线是这样，好像这里还有这是不是也4个点同一直线？那这4个点是不是也只是一条直线而已？所以这里也要怎么办？再减再加，好，那所以这个我就干脆把它直接写成加上负的这个，然后它乘以有几条4点共线的？3条，1、2、3，4点共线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除了4点共线之外，也有3点共线的。哪里有3点共线？直的吧？这3点是不是共线？好，那这3点共线的话，那也是一样，它只能算1条，所以你可以用加上减掉多少加上多少，减掉 C3取2，好，随便3个点选2个点，这些这2个点形成的线，这2个点形成的线，这2个点形成的线都是同一条，那这3条线只能算同一条，所以把3条减掉，再加1回来。那我们要问说，这样3点共线有几条呢？4条不止哦。好，1、2、3、4，除了这个之外，还有斜的，对，好，我用不同颜色。1、2、3，这样是不是有1条？这1、2、3是不是有1条？对吧？那换边，换边这边，这边。所以总共会有几条？8条，这里要乘以8，要乘以8，可以吗？这样没问题。好，那这样我们把它算一下，看这样答案多少。C12取2是6乘以11， 66。好，然后减掉这个 C4取2是多少？是32除以26。减6加1减5，5乘以3减15，好，然后这个是3嘛，3加1，我要减3加1，减2再乘以8，
减16。好，所以这样答案是多少？减31，应该是30。看看有没有？好，那第二小题问你说，那可以决定几个三角形呢？那三角形的话，我比较问说，几个点可以决定一个三角形？3个点，那行。那个是3个，不是12。好，哪里？这里。哦，这里是不是？你说这里怎样？是32。哦，最后一个是32啦，所以这里是这里16个啊。负3加1是减2吗？负3加1是减2，所以2乘8是16。对，没错。好，没错哦。那我们继续哦。好，很好，谢谢你的提醒。来，那我们看第二小题。第二小题要决定三角形的话，12个点，每3个点就可以有一个三角形。所以如果没有特别的话，应该是几个三角形？12取3。好，那现在也是一样，有没有哪一些是3个点不能够形成三角形的，或者说三角形是相同的？好，那这刚才贡献的4点贡献，好，刚才这里要写一下3点贡献。好，4点贡献的随便3个点，这3个点连起来有没有三角形？没有，它只有一个线段连起来 ，A B C，A B B C A C 连起来只有线段，它没有三角形，对吧？所以这种都不会形成三角形。而且一个都没有，这4点随便选3点的都不形成三角形，是零个三角形。那零个三角形这些全部要去掉，不合的。所以要减掉几个 ？C 4取3，好，非常好。C 4取3 ，C 4黄色 ，C 4取3有几条？4点贡献的有几条？3条要乘3，对吧？好，那有3点贡献的，3点贡献的好像也不行吧？好，3点贡献是有几条？8条，刚才说过对不对？有8条。那这8条3个点，这3个点如果选这3个点，也是没有形成三角形，所以 C 3取3，然后乘以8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些不合的，它是0个三角形。那刚才是4个点贡献，每2个点连起来，反正全部的要变成一条直线，所以这里有加1，但这里没有加1，是因为它根本就没有三角形。好，那刚才是有一条直线。好，那 C 12取3是多少呢？12是10， 321，好，220，对不对？220再减掉，这个是43，12，那这个呢？1乘以8就是8嘛，对不对？好，220减掉20，那就是200哦。好，所以有200个三角形，可以吗？